嫂子好，祝嫂子生辰大吉。喊什么呢？叫二哥。有意思吗？还称兄道弟，你弄谁呢？我们俩当了你这么多年兄弟，都没这待遇，怎么没见你这么费尽心思给我们俩过生辰呢？哎，走走走，等你啊，兄弟。他们就是嫉妒嘛。要不咱们先去趟贡院吧。去贡院干什么？当然是去看榜啊。太早了吧？不早，辰时就要放榜了，去晚了挤不到前头就看不清了。不说了要先去看斗鸡吗？真要去啊？那还了解，走啊。你快呀，再不下就下不了了。就丹顶将军。丹顶将军，确定啊？不改了。黑风大王。买定离手，果真下了。那你等等，我再想想。输了怎么办？相信我，输不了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就丹顶将军。丹顶将军，丹顶将军，黑风大王。将军，揍他！揍他呀！快快快！我不敢看，我不敢看！揍他！揍他呀！怎么样？怎么样了？你自己看呀！揍他，将军！对，揍他！揍他呀！上！揍他！揍他！揍他！赢了！少夫人，这是您的彩金。怎么是少夫人啊？这个丹顶将军是顾公子的，他赢了您能分彩头，所以您得双份。行了，收下。来，幸好那个丹顶将军是你的，我看那个黑风大王凶得很啊。哎，那个黑风大王也是他的。哦，难怪你说输不了，原来都是你的。这场子里的鸡王啊，全叫他拿钱砸下来了。哎，九四，我说你这么玩左右都是赢，有意思吗？有意思呀，我这人就喜欢赢。顾公子，这是您名下丹顶将军黑风大王金元帅和蓝采和这个月总共赢得472两银子，晚些我们掌柜会把银子封起来给您送到府里去。这飘带我留下讨个彩头。今日是我夫人生辰，这银子就当请大家喝寿酒了。谢谢顾公子，祝顾少夫人生辰快乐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再来一遍，祝顾少夫人生辰快乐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开心吗？开心。应红说你小时候也喜欢遛猫逗狗，还喜欢爬墙。我才不是呢。应红，你这丫头怎么什么都说？哎呀，这又没什么。半条街都被你买完了，接下来去哪儿啊？行了，别抱怨了，等你们生辰，我也给你们张罗。哎，木兰，给我兄弟们送回去吧。他还好意思说兄弟？走走走走走走，切！刘总，你还有什么事情想做？我有一个好多年的愿望，一直没有实现。什么呀？我想学骑马，
我小时候最羡慕男孩可以骑马。这有什么的呀？来，干嘛呀？带你骑马去啊！来，快点。骑马去喽！